今天针对这个刮板，给大家讲一讲是怎么去使用的。如果说原料密度比较大，这个时候可以把这个刮板调得低一点，让压轮前面的原料薄一点，减少机器负荷，同时不会出现憋机卡机的情况。如果说原料比较抛，像秸秆草料呀、草粉呀，原料比较轻、密度小的时候，咱们就可以把刮板调高，或者把刮板去掉都可以，增加压轮与原料的接触面积，增加进料，提高产量。新款的颗粒机采用的是上方大螺母调节压轮松紧，操作简单方便，斜齿压轮，不管你用多久，都能保持压轮接触面和磨盘充分接触，压力保持一致。整机还是纯钢结构，用无缝钢管和钢板焊接的机身，这个是出料口，看用料厚度，看底板的厚度。压轮转动，磨盘不转，压力大，压力向下，不堵机不堵盘，可压制各种养殖饲料，也可压锯末、塑料等。